大家好，我是李医生。经常会有一些朋友反映呢，感冒之后经常会咳嗽，咳1-2个月，慢慢拖好的，这种情况是存在的。我们把这种情况叫做感染后咳嗽。感染后咳嗽的主要原因呢，就是之前因为一个感染，比如说病毒性感冒啊、流感呀，包括一些这次的病毒性肺炎，还有一些支原体、衣原体这些，感染了之后呢，会导致支气管有一些小的伤口。我们即使急性期感染恢复了，但这些咳嗽还是恢复不了，因为这些小的伤口它不能马上愈合。这个时候的主要的治疗方案呢，就是强力的镇咳啊。感染性咳嗽一般来说持续3到8周，除了干咳或者说稍微有一点点白痰之外，你去做血常规、做 CT、做胸片都是正常的，但就是咳嗽不舒服。这个时候呢，就是这些小的伤口，你每次咳嗽一次，都会使这些小的伤口再裂开一次。所以说，强力的镇咳是至关重要的。我们一般使用氟甲那明，通过一个镇咳，让这些小的伤口慢慢恢复，3到8周之后呢，就会好了。抖音。